些年情深缘浅，李东胜说，想的不可的，你奈人生何？有没有一段感情，你投入了很多精力，却还是走散于街头？有没有一个人对你承诺过无数明天，却没有出现在你的明天里？或许每个人都有过这样爱而不得、情深缘浅的感情吧。冯德伦和徐若瑄公布恋情的那一天，莫文蔚在演唱会上数次哽咽，红着眼眶唱完了《他不爱我》。我看到了他的心，演的全是他和他的电影。他不爱我，尽管如此，他还是赢走了我的心。一句，他偷走了我的心，为九年的感情画上了句号。他没忘记他曾经说过要和他走一辈子，也没忘记当时爱得多么轰轰烈烈，奋不顾身。可一辈子太长了，感情就像握在手里的沙子，越用力反而失去的越快。有些爱会输给琐碎，败给时间，变成一盘散沙，风一吹就散了。电影《后来的我们》中，小小问建青，为什么从来没有一个故事是从头到尾都是幸福的？建青沉默了一会儿，很扎心地说，幸福不是故事，不幸才是，不幸是爱情最后醉人的酒。很遗憾，那些年情深缘浅，没能和你走到最后。好多桥段，好多浪漫，不如我们好聚好散。